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 Newsbrows 新闻播报。据合众国际社报道，美国和伊朗在周末再次相互发动了袭击，双方都声称击中了军事目标。这是在脆弱停火协议背景下最新一轮的以牙还牙式的打击。美国中央司令部发表声明称，其于周六和周日袭击了位于伊朗大陆格鲁克和霍尔木兹海峡格什姆岛的伊朗雷达和指挥控制基地。美方表示，这些有分寸和故意的打击是对伊朗侵略性行动的回应，其中包括一架在美国领空作业的无人机被击落。伊朗精锐的革命卫队周一发表声明称，其航空航天部队的战斗人员袭击了美国攻击西里克岛电信塔的军事基地。革命卫队声称预定目标已被摧毁，并警告称，如果再次受到攻击，其回应将完全不同，并认为美国对此负有责任。自4月宣布停火以来，双方多次交火和相互指责。但随着华盛顿寻求达成结束战争的协议，过去一周的冲突有所加剧。唐纳德·特朗普总统周一早些时候重申，伊朗真的想达成协议，但将谈判进展归咎于民主党和一些不爱国的共和党人。大西洋理事会中东项目非驻地研究员丹尼·希特里诺维茨表示，虽然华盛顿和伊朗似乎都不寻求更广泛的冲突，但反复的对抗有可能引发双方都不想看到的危机。在伊朗战争的第94天，美国军方宣布其对伊朗戈鲁克市和克什姆岛的雷达及无人机基地发动了自卫打击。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 IRGC 声称作为回应，袭击了一个美军基地。科威特军队报告称，其防空部队拦截了敌对的导弹和无人机袭击。与此同时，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已下令部队进一步深入黎巴嫩南部，加大了进攻力度。真主党声称击落了一架以色列无人机，并袭击了以色列军队。美国总统特朗普也表示，伊朗非常希望达成一项协议，并称这将是对美国及其盟友有利的协议。NBC News 报道，巴黎圣日耳曼赢得欧冠联赛冠军后，巴黎及法国其他城市于周六晚间爆发激烈冲突。法国警方拘留了780人。内政部长洛朗·努涅兹证实，球迷纵火破坏商店，导致57名警官受伤，部分人甚至试图冲击警察局。努涅兹周日表示，尽管有事件发生，情况已基本得到控制，强调大部分庆祝活动和平进行。冲突主要集中在香榭丽舍大街和王子公园球场附近。警方夜间5次介入，以防交通堵塞。全国共拘留780人，其中480人在巴黎地区。巴黎检方办公室正式拘留了277人，包括82名未成年人。罪名涉及袭警、盗窃、破坏和扰乱公共秩序。一起事故中，一辆失控汽车撞向餐厅露台，致2人受伤。尽管有此骚乱，努涅兹宣布，周日下午在埃菲尔铁塔附近战神广场的球队庆祝活动将按计划进行，并警告警方将坚决果断应对任何潜在暴力。PSG 球队将受法国总统马克宏接。中国已颁布一系列旨在收紧对涉及中国投资者、技术、数据和国家安全的海外交易管控的新规定。这些规定由国务院发布，将于7月1日起生效，为中国强制拆解已完成的跨境交易提供了全面且正式化的法律框架。此举发生在中国命令 Meta 剥离其收购的人工智能初创公司 Manus 的1个月后。新规预计将显著增加在敏感领域，如中国技术和人工智能的全球投资者的合规风险。
中国首次为追溯性干预交易建立了明确的法律依据。此前 MetaManews 交易被指违反了未指明的对外投资法律，分析人士认为，这是对未经北京批准即向外国实体转让股权的中国企业的威慑。北京将人工智能视为国家安全的关键领域，并积极管控技术、知识产权和人才的外流。新规定特别禁止在敏感行业未经事先批准的跨境人才转移，旨在打击新加坡式操作。这些规定也可能影响那些希望将资本和业务转移到海外，以吸引投资或逃避国内激烈竞争的中国公司。新规赋予国务院进行安全审查，命令处置股份或停止投资，以及对违规行为处以罚款的权利。此外，中国可能通过禁止限制其投资的国家的公司与中国进行交易来采取报复措施。文章指出，与国家安全相关的禁令的具体标准并未详细说明。来源：The Asahi Shimbun。朝日新闻报道，周一，在韩国大田市的国防公司韩华航空航天的一处工作场所，发生了一起爆炸和火灾，导致5人死亡，另有2人受伤，其中1人情况危急。官员们表示，这起致命事故的原因尚未立即查明。紧急情况官员尹成珠证实，该地区是一个政府指定的安全设施。据韩联社报道，该地点是韩华航空航天公司的关键设施之一，主要用于开发大型推进剂和地对地武器系统。目前，地方医疗官员金珠妍表示，当局尚未确认死者身份。以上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谢谢您的收看，下期视频再见。